哎呀，老虎不发威，你拿我当 Hello Kitty 是不是？小驴不说话，你拿我当史努比哈？10元人民币。作者：小驴 Tommy， 演唱者：小驴 Tommy。开整。哎呀哎呀，天晴了雨停了，你又觉得你行了，人家大道你说你咋的不去走呢？5元人民币就是说你这种没实力，拿着别人的作品硬说是自己的创意，别再欺骗自己，那不是你的实力，也许你自己的无能使你这么没有自信，只会偷别的抄袭，那没有任何意义，真正的作者在这里，你不用那么神秘，从小缺钙长大缺爱妖姬，麻生头顶锅盖还说你是中国说唱界的东方不败，你长得挺有创意，活得挺有勇气，丑不是你的本意，是上帝发的脾气，你活得浪费空气，死了浪费土地，绝逼浪费人民币，如果没有你的存在怎么能衬托世界的美丽，如果没有你的存在怎么能衬托 LM 的美丽，你靠山山倒靠河河岸，看鸡鸡死看狗狗翻，还要扬起 hiphop 的一片风帆，你还整个你的名字叫做矿云，你不叫做矿井，你妈叫做矿客，你爸叫做矿工，你还起名叫做一上午，你不叫过街老鼠，我写啥你抄啥，你还真是有点土，你语言没有杀伤力，拿着5个大硬币看场三毛流浪记，一天活得还挺满意，没事喝的小酒，然后卖的全部输的伤心的发型，走在乡间的小路，还硬说你那个让人踢碎了的嗓子唱歌像他妈阿杜。哎呀，纪晓那天在网吧上网，然后给人发视频，人网管告诉他说防火墙不同发不了，然后他一下跟网管急了，哪个防火墙，防火墙在哪儿呢，我要扒了，我要看人。你这个老屯民，我你说你一天你那个嘴笨的跟那个棉裤裆似的，你在那梆梆梆梆梆梆，你还在那给我这拽那拽的。还有一个三级模特，自以为很独特，身上的避孕工具更不止一个两个，他需要让人养着，不需要让人管着，他嫉妒心随着，春季之门常开着，他不打扮。